黑椒牛仔骨其实没有你想的那么难，想要鲜嫩口感好，你就像我这样做。我用的一直都是这种免洗整切还不用调味的牛仔骨，选用的新西兰牛肋排，1根骨1片肉。做法简单，6成油温下锅煎，下锅先不要动它，一面变色再翻面继续煎，注意时间不要太长，不然口感会老。下蒜片炒香，只需要1勺黑椒酱汁调味。等牛仔骨全部裹上酱汁，来上一些胡椒碎，加彩椒和洋葱，继续翻炒几下就可以出锅了。裹满酱汁的鲜嫩牛仔骨是不是很诱人？你也快吃起来吧！